欢迎收看《决关键》，大家好，我是汉伟。今天可以发现到台股今天盘中再度创下历史新高，收盘也同步创下收盘历史新高。主要原因在于，因为接下来联准会要进入到降息的循环，所以从历史的统计资料跟我们讲，降息循环之后，美股也好，台股也好，都会再创历史新高。所以行情的方向就是要创高，但关键在什么？关键在于中小型股当中，谁才能够接棒成为新的主流？这个礼拜有哪一些标股即将诞生？今天影片非常精彩哦！欢迎收看《决关键》。大家可以发现到上个礼拜五的非农就业数据真的叫做惨不忍睹，这么惨的数据让联准会现在降两码的几率开始拉高了。过去的经验跟我们讲，如果一旦降两码，告诉你美股也好，台股也好，即将要往上发动资金行情的上涨。所以目前来看，资金宽松就是台股最大的利多。第二个利多在哪里？大家最近有没有被 Google相关的 AI 模型刷版？那个奈米香蕉啊 VEO3 的这个相关的影片大模型，哇，真的让大家看到 AI 的功力。所以这些所谓的 AI 的需求带动消费者的成长，是不是也代表一些相关的报价涨价的题材会成为下一波的新主流？那如果你要找所谓的台股创高之后能够有做梦题材的股票，我还是跟大家讲，我们讲的标股三本柱，哪三个？矽光子、AI 眼镜、机器人，目前来看都在轮动创高当中。所以今天节目会跟大家讲的非常的清楚，从资金轮动，从报价，从台股的未来，哪一些标股会慢慢诞生出来。那首先我们来看一下，你会发现到汉文老师最近用 AI 做的图卡越来越精致了。这是用 Google 的那一个所谓的奈米香蕉 Nano Banana 生成的一个图片，讲的什么？讲的是接下来联准会要放歌了。这个爆了，虽然说太年轻了，但是你看背后的美股创高，背后的华尔街的交易员，是不是都非常的细致，非常清楚？我只用一句话就能够生成这样的图片，这就代表 AI 的未来其实已经非常接近在我们的生活了。所以现在的台股是不是有具备题材带动？是不是有具备资金的带动？因为联准会要降息了，所以可能有一个宽松所带动的行情。因为 AI 的需求持续在成长，而且正在渗透到我们的生活当中。当你用了 AI， 你觉得 AI 好用之后，你会做什么事情？你会去寻找相关的股票啊。我们最爱这样嘛，我用了 AI 眼镜，我觉得 AI 眼镜好用，我就买 AI 眼镜概念股。我看了机器人发展，我觉得机器人一定是未来势必会成长的大产业，我就买机器人概念股。那当你用了 AI， 不管你是什么文字生成图片、文字生成影片，当你已经从原本只是玩好玩的，到现在你不玩会落伍，你现在不用那个东西做，你会把自己累死。那你会不会找相关的族群、相关的股票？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。先跟大家讲，我认为啦，联准会只要放歌，接下来美股也好，台股也好，都会再创新高。就像我跟你讲的，如果联准会降两码，那台股有没有机会再涨2000点？我们先看，如果是从高档首次降息之后1年，不管你要看3个月、看半年、看到1年，整体上来看，美国股市都是上涨，整个平均的涨幅是 14.1 个百分点。所以我们来看台股。第一个，你看今天的大盘，虽然有一点点开高走低，然后台积电没有涨嘛，平盘，鸿海、联发科、富邦金、中华电，你可以看到，如果以大盘来讲，今天你说真的最强股票在哪？在日月光。日月光今天跳空涨停板，为什么它跳空涨停板？因为它位阶最低嘛，所以这就代表台股现在现在我跟你说重点，现在的重心不是在大型股上面，因为你要知道一个重点，指数今天到24000快700点了嘛，所以你说到25000，
还剩多少？200多点，200多点。那到25000之后，你要想想看，大家会做什么事情？24000没卖的，到25000会不会想卖一趟？会嘛？因为毕竟现在你说联准会为什么要降息？因为失业率暴增嘛，非农就业人口下滑嘛，所以美国经济在有这种即将要面临到衰退的疲态，所以企业获利成长性会放缓。那这样状况当中，我说台股只要做好一件事情就好，指数维持轻轻涨，慢慢涨，不要涨太多，你不要一天给涨个300-400点，那后面行情就不好做了。每天开高走低留上影线，但是低点越来越高，就代表整个多方格局没有改变。所以我们来看看今天的大盘。以大盘指数来讲，第一个嘛，我们常常在跟大家讲布林带，今天是碰到布林带的上轨压回来了，所以这边以大盘来讲啦，它很难要造成什么？毕竟是加权指数嘛，你不像标股一样可以标出去，标2根、标3根，它这边是不是就代表要慢慢走高，慢慢的沿着月线，然后布林带上轨呈现上升轨道，下轨呈现上升轨道，所以是一个区间，所谓的上升轨道式的一个创高，所以就这边上去之后，也许会再拉回，拉回之后再创高，一路往上冲高，到什么时候？25000点嘛，整数关卡。那简单的问大家，台股从现在今天24500多点嘛，到25000，你希望几天达阵？你希望几天达标？一天还是1个礼拜？我比较贪心一点啦，我希望的是在联准会正式降息之前，台股最好都不要摸到25000，因为一个问题是，如果摸到25000，你又知道联准会接下来会降息，那利多都反映在盘面上，那降息完之后不就开始要大跌？所以你现在应该要关注的什么？你在这段时间嘛，我们上礼拜要跟大家讲，从今天开始到下个礼拜4凌晨，你知道联准会要降息码之后，大概还有几个交易日，大概还有9天。这9天你要把握什么？把握这些大型股休息、拉回、资金往外扩散的效应，你找到当中标股，9天我说你就不知道可以赚到哪里去了啦。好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关键还在哪？我们不断跟大家强调嘛 ，OTC 中小型股，为什么是中小型股？因为我们光看线就好了嘛。请问你刚刚看到大盘是不是碰到上轨会压回？柜买指数有没有过？不应该上轨，有啊。它整个5日线上升的角度斜率是比大盘高，所以是代表中小型股在这边就会强势轮动创新高。所以你的关键观察在哪？中小型股。我们再回来看，你看今天的加权指数成分股当中，有几档是红的？广达、日月光、微影、联电，还有什么统一、低金，这边有10几20档，只有6档股票是红的。那我们看柜买指数，很简单嘛，柜买指数几档是黑的？信华、力旺、台耀，还有什么新普到普瑞 KY， 还有中光电，只有6档是跌的，其他股票都是涨的，所以不就很一目了然？你现在该知道资金爱往什么股票去跑？爱往中小型股本的，市值不要那么大的。为什么？因为虽然联准会要降息，但是如果大家所担心的，美股的状况。上个礼拜五美股只有费半收红，道琼、纳达克、标普都跌，为什么？因为大家担心降息反映的是可能是衰退式的降息，接下来美国的经济会往下掉，通膨会往上升，这个状况不太好。那在这样的情况里面，请问你台湾主力会做什么股票？台湾主力这时候要去买台积电，去买广达，去买伟创，去买鸿海，还是要买筹码相对干净的中小型股？答案有没有很清楚？好，所以我们来看，你看今天我说台股今天创新高，我们第一个刚看到了成交量4000多亿，有没有失控？没有嘛？台股创历史新高哦，
成交量4000多亿，我问你筹码是不是很稳定？那再看这些所谓资金的方向，金居继续轧空，金居是轧空，再创历史新高。但这张股票也是一样哦，你看它最近的走势，是不是黑 K 比红 K 多？所以代表金居这个位置点你就不要再追高了，因为它有可能会补跌。它补跌也不是坏事情，因为资金会往外跑，跑到哪里？你看它今天有没有记忆族群？南亚科、华邦电待会跟大家讲。然后大型股当中，股本越大的越涨不带动，联发科、鸿海、台达电大股本涨不动嘛。那跑到哪？中小型妖股，康佩，今天股价再创历史新高。然后另外一档妖股是5314的世纪，这张股票也不知道该怎么说，连拉4根涨停板，又创历史新高。所以这就代表你的机会是在中小型股，你要赚钱赚1根涨停、2根涨停的机会，绝对不是叫你去买日月光。你说日月光今天涨停板啊，大型股难道不能涨停板？我说对，但是日月光明天会再涨停吗？日月光明天会再涨停吗？不会嘛，因为日月光这么大股本的公司，有什么天大利多能够让连拉2根涨停板？是不是很难？但是你说中小型股1根、2根、3根的一大堆啊，所以你要关注的是中小型股的机会。那中小型股的机会在哪里？不是在什么技术线型啊、筹码面啊，而是在于现在已经是9月，今天8号了嘛，我们要进入到第4季，所以一定要有一个很大的梦想，要有一个很大的题材，要有一个能够讲得非常完美的故事，你才会买单，主力才会买单，散户才会买单。所以你现在要找的是那个故事的方向在哪，你就要找到现在市场它重点的资金的方向。好，我们来看，会宽松嘛？那你有没有发现到，为什么今天台股的大型股涨不动？道理很简单啊，这一波你说大家最确定什么事情？ AI 会发展嘛？ AI 的未来资本支出， AI 的需求会看好5年到10年。黄仁勋跟你讲，未来的这个 AI 市场上看多少？30兆台币以上啊！所以这个代表 AI 的成长性没有问题。但你有没有发现到上个礼拜五的美股出现一个很大的问题？第一个是博通，这个现在是这个全球的 ASIC 矽智财的龙头嘛，它公布财报之后大涨了 9.41个百分点。那为什么大涨 9.41个百分点？因为财报会议当中说到，未来他认为矽智财的成长性很好，可能 AI 的资料中心会有转单的现象。转谁的单？转辉达的单。所以辉达就在博通创历史新高的时候，它跌下来了。这2档股票跟大家讲一个重点，什么重点？现在 AI 的故事没有改变，但是有一件事情在改变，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正在改变当中，就是大家开始认为未来3年5年 AI 的伺服器的硬体成长的幅度在放缓。我说很简单嘛，你如果今年成长 100%， 明年成长 100%， 后年再成长 100%， 那你说博通抢辉达的单，辉达要跌吗？不会，因为我成长 100% 嘛，我现在我可能是本来市占率90好了，我让 10% 给博通，博通变 20%， 我变 80%， 但我年成长还是 100%， 我跟你讲就会博通跟辉达一起往上喷出去。那现在为什么博通上去，辉达下来？因为大家开始觉得你今年整个伺服器市场从去年的 100% 到今年可能剩 50%， 到明年可能剩下 20%。20% 当中，如果你辉达的市占率从 90% 掉到 80%， 博通从 10% 上升到 20%， 我当然买博通，我就不买辉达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今天你看台湾很多的博通供应链股价冲高，辉达的供应链股价拉回，这就是一个大方向的改变。所以我们今天早上晨报也特别跟大家提醒，你要留意到 AI 的股票会分化啊！你说潘老师，你怎么晨报不直接点哪几张股票会跌？我说我没有办法这样跟你讲啊！你加入我的会员，我跟你讲，你要小心什么样的股票。好，所以我们看到，那你说
两虎相争，台湾会不会受害？我跟你讲，不会。你看，博通上 9.41， 辉达上 2.7， 台积电上 3.49， 台积电又要创历史新高。所以就跟你讲嘛，不管 AI 的未来是哪一家，到底是辉达比较强，还是博通比较强，还是这个AMD 比较强，都不重要。他们这3家都找谁代工？都找台积电代工。所以方向上来看，今天盘面上台积电供应股票，除了台积电本身以外，是不是非常强劲？那这个强劲的理由在哪？刚跟你讲，你要找故事嘛。这个故事在哪里？叫做 Nano Banana 奈米香蕉，一个礼拜怎么样？就累积超过2亿张的图片。然后未来整合到 Pixel， 我们礼拜6还特别跟大家讲，为什么不要买苹果手机，要买这个 Google 手机，就是因为 AI 的功能太吸引人了。所以这代表一件事情哦。现在我说啦，我们已经给大家看了好几天，我们做这个 Nano Banana 相关的图表，做出来有没有？又快，然后一致性又好，你感觉不出来是 AI 做的。它带动一个什么？第一个，相关 AI 需求会加速的成长。第二个，大家开始生成图片了嘛，大家开始生成影片了嘛，相关的报价也会跟着涨。好，所以你看，我们怎么跟大家讲的？这个还是要跟大家强调，这是 AI 啦，没有真的我的模型可以买，我现在也买不到。但是你说未来会不会？未来只要 3D 列印够成熟，我把图片输入给 3D 列印，自己就印出来了。所以 3D 列印股票，我认为也是接下来可能可以留意到的题材之一。那你可以看到，当这么大的需求的时候，带动什么？带动相关的 AI 的硬体的报价，尤其是那些你之前看不上眼的报价，有哪些？像什么？这个我也不会念啊，就是电容，也就是说这个被动元件到玻纤布、玻纤纱，到所谓的 DDR4， 到快闪记忆体，今天2个区块，这个被动元件还好，玻纤布、玻纤纱已经涨一段了，反而现在资金在跑到哪里？跑到记忆体族群啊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，刚跟你说了嘛，今天台股的成交排行榜，南亚科、华邦电是不是高居成交张数的前2名？再往下可以看到，比方说我们看到记忆体当中的类似什么威刚啊、群联啊这些股票也是非常强劲。所以整体上来看，你看记忆体的相关族群，所谓的平安今天涨停板，然后群联之前的法说会利空跌到一个相对低点，直接 V 转创新高，不就代表记忆体族群它受惠到什么？我刚跟你讲的啊，当我每天在生成图片，我很努力在创作图片、创作影片的时候，请问需不需要记忆体？需要嘛？所以它是不是一个大趋势的空间？是啊。那这些股票有没有你介入的机会？当然有啊。我们来看这两档股票，这是南亚科。南亚科为什么今天比较弱？因为之前一波它先涨的，所以这边有一个套牢反压区，上去之后就下来。但是我们再回到最近来看，它有没有发生一个状况？月线跟季线黄金交叉了，所以中线多头正要启动，所以南亚科我认为啦，要过今年高点应该不是太大的问题。那更强在谁？华邦电。你看华邦电今天有留这么长的一个下影线，为什么华邦电这一波比这个南亚科强？很简单嘛。请问华邦电今天跳空是不是过了之前的套牢反压？所以南亚科高档有套牢反压要整理，华邦电过了今年高点，它反而是接下来的强势主流。所以今天记忆体族群哦，很整齐在走高。我认为啦，接下来你可以特别留意到，因为威刚也好啊，宜鼎啦、广盈、平安、宇瞻、商城、创建等等，整个记忆族群他们有一个很特殊的特性。什么特性？他们喜欢打群架，因为报价不会只有一家涨，涨了之后大家雨露均沾都受惠，所以他有没有机会接棒什么 PCB？
我认为是有机会的哦。所以相关的记忆体的股票，我们正在底部加速的布局当中。如果你有兴趣的，要跟上这个涨价题材概念股的，记得赶快在我们的 LINE 上面留言啦。那也跟大家讲，我们的 LINE 有什么样的好处？这一份晨报记得把它加起来，小组 PS1688，因为今天盘面上有没有很多强势股，我们都提前帮你掌握。第一个记忆体，南亚科、华邦电，这些我们今天一大早就跟你讲了。上个礼拜六、礼拜天，我们就已经关注到产业当中记忆体在涨价的消息。有没有跟你讲今天的营收创高股？君华、竹人科技亮灯涨停板，军工股一起涨停板，到 PCB 荣科涨停板，还有什么矽光子的重达 KY 等等。那今天唯一拉回是 AI 眼镜，那为什么 AI 眼镜拉回？下一这边跟你说清楚。所以你想要跟上我们的涨价概念股，你想要知道我们接下来看好的标股三本柱还有哪些空间的，记得下一段一定要把它看完哦。大家好，我是林汉伟。市场唯一结合题材跟大数据的选股神器，我亲自帮大家整理全球最重要的投资讯息，将国际趋势、法人动向跟台股最强族群一手掌握，精准预测当天股市的涨跌，根据量价跟筹码选出标的的精准买点。专业赢家靠策略，散户靠的是运气，长期的赢家是靠对的策略不断执行。散户迷惘，我帮你挑股；不知道何时进出，决胜关键帮你计算。没有时间盯盘，决胜关键 APP 一大早帮你选好标的。这就是股市高效率获胜的关键方程式，让你击败99%的散户，成为市场1% 的顶尖赢家。现在就来电加 LINE， 拥有决胜关键 APP 即享超值折扣。现在就加入，一起用决胜关键 APP 翻转你的投资人生。大家知道这个礼拜台湾要举办半导体展，展出什么？先进封装、矽光子这些半导体相关的新的科技、新的技术、新的想象，还有一些什么自动化的设备。所以这就代表说，现在整个电子股的主流并没有改变，改变在哪？只改变在一些辉达概念股的资金轮动。什么叫辉达概念股的资金轮动？我们来看一下这些现形。第一个，广达最近低档有反弹上来，但碰到月线的反压。你看这个是不是代表老 AI？ 我们那时候跟大家讲广达怎么样？它的颈线头型出来了，所以颈线跌破之后，现在弹上来到这个颈线关卡哦，到月线附近你就要观察一下能不能站稳月线。如果站不稳月线的话，广达可能还要再下来啊，你也不用太过于担心。除非你手上是有广达的，资金会往哪里跑？跑一些它可能不是什么辉达概念股的，比方说谁？叫重达 KY。重达 KY 它是谁的概念股？它是博通的概念股，因为博通跟它共同合作生产相关的光通讯的元件嘛，所以当博通好的时候，重达 KY 就低档勾脚上来，那反而是跟辉达关系好的老 AI 股票，今天多数都表现不好。所以你要知道的是，现在 AI 是大方向没错，但是资金会选择最有利的股票去做布局、去做突破。所以我们来跟你说，现在你更该关注的是什么？既然台股是一个轮动架构，所以你真的不用刻意去追高啊。因为你去追一些强势的创高的股票，你今天就会有一点点压力啊。比方说 AI 眼镜，我们跟大家讲，我们的看法一样都没有改变啊。我们一直在做这种事情，交易未来，让主力的资金来帮我们抬轿，我们来搭顺风车就好了。你看 AI 眼镜的股票，8月12号跟你讲 AI 眼镜，事后你来看。联发科、达麦、海华、中光电、亚光、彩玉、英记、宏达电，档档都在9月1号之后创新高、创新高、创新高、创新高，然后到这个礼拜拉回来、拉回来、拉回来、拉回来，所以这不就代表一件事情？
你在做什么事情？我们在做什么事情？你在追盘面上最热门的股票。上个礼拜 AI 眼镜热不热？很热啊！从宏达电发表新的眼镜之后 ，AI 眼镜忘了几个礼拜，8月14号一直到9月上个礼拜，还很多在创高的，很多在强涨的。但上个礼拜整个礼拜，很多股票开始不太涨了。所以我们在布局什么？当你们在封 AI 眼镜的时候，我们在找下一个题材。下一个题材在哪里？矽光子加 AI 眼镜。你看这些股票当中啦，我待会举几张股票来当做案例跟你分享。当初最先涨是谁？海华。我也跟你讲，我们海华后来出关那边修理，所以就出掉了。然后中光电当然是这个所谓无人机题材嘛。亚光最近后面慢慢居上，看起来它有机会补涨。到什么？英记到宏达电纷纷都在9月初到上个礼拜还在创波段高或今年高。但是怎么样？上个礼拜你有没有觉得 AI 眼镜很热？我是不是跟你讲，当全市场都在讲 AI 眼镜的时候，我们就会提高警觉。为什么要提高警觉？因为我们可以买在你不知道的时候嘛，买在主力成本以下。那现在这种高点，你说叫我再去追 AI 眼镜，我也追不下去啊。因为大家都知道的东西，你在比什么？你在比主力明天要不要拉高让你出啊？如果明天是压低下来，你不就又被吃亏了，又被修理了？所以你要跟上我们的脚步，是去做什么？我们资金在轮动里面找到下一个底部起涨的机会啊！底部起涨机会在哪？来，你先看，这叫采玉。我们是不是9月份从8月下旬到9月份一直跟大家讲，6XXX是 AI 眼镜加矽光子的双题材？上个礼拜有涨停板，还在300块，今天再一根接近涨停板，来到多少？已经来到320几块了，即将又要挑战什么？挑战可能在这个今年年初创下的高点。这个采玉是我们跟大家讲的 AI 眼镜加矽光子题材，它又是台积电的正规军嘛。台积电集团股我们上个礼拜有跟大家讲嘛，不就是精材、采玉、创意世界加台积电本身5家而已啊？就5档股票，我就问大家啦，你相不相信台积电在这个9月份有机会创历史新高？现在1000接1180嘛，盘中最高好像1195吧，离1200差多少？差20块，会不会过高？会，肯定会，一定会，100%会。我不能讲100%啦，好，我们讲99.99%会。那有没有0.01的可能性？一定有嘛，世上没有绝对的事情，但是机会过高是不是很高？那这个时候台积电旗下的子公司如果能够找到什么，台积电自己盖上台积电政治标签，又有矽光子题材，它会不会成为标股？我们来看6789 6789采玉8月12号，好，我缩小一点，在这边我们进场那一天在200，大概差不多230左右啦，230几。好，到今天326.5，它是不是符合我们所说的买在低档，买在你不知道那时候谁会看采玉？不知道嘛？你说为什么采玉最近这么飙？因为它就是台积电的子公司嘛。你如果相信台积电，你就会知道一件事情：台积电再怎么样，还是会照顾自己的亲儿子嘛。采玉是他的亲生的子公司嘛，持股比例高嘛，所以肥水会不会落外人田？会啊，本来会啊。但如果技术已经到了一个即将量产的时候，他的子公司难道拿不到母公司的订单吗？所以这个时候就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了。我们讲采玉，你看采玉，那我们看它基本资料，它今年的上半年赚多少钱？大概是 1.7 块啦，就这样是 1.71 吧， 1.71 哦。那你再看另外一家3363上权，上半年赚多少？ 0.17。好，所以这两家公司，一个 0.17， 一个 1.71， 你把它记起来。我们再看现行6789采玉长这样，3363上权
现在价格有没有比彩玉高？上权382块，彩玉320几块，然后一个是上半年赚了 1.71， 一个上半年赚 0.17。那我说这两家公司不能够画上等号，因为毕竟上权它比较早切入到矽光子，它的专利、它的送样，它在矽光子的元件里面还是占据它关键地位，所以本益比可以那么高。但是彩玉会不会后发先至？会，因为它本身也用了技术。那现在将什么事情？将矽光子提升本益比，所以现在的彩玉跟1个月之前的彩玉是完全不一样。那问题就在为什么你1个月之前不买彩玉？这不是一个很大的问题吗？1个月之前为什么没有人跟你讲彩玉好？因为股价没有涨嘛，因为大家都喜欢彩玉2根涨停板的时候跟你讲彩玉啊。所以我说买股票就是这样，我们为什么能够找到60度标股？因为我们领先市场在发现未来题材。所以像2498宏达电，我们就讲宏达电的问题好了。宏达电上个礼拜一创下波段高，你看这几天红黑红黑红，这个十字 K 然后一个黑，所以它的惯性在改变。它的惯性改变什么？以前是拉3根休息1根，拉1根休息3根，现在是已经红黑交错在往上拉高，所以代表宏达电到这边开始在观望。观望什么事情？如果你有追踪我们节目的话，会发现到一件事情。我们在上礼拜的股先知跟大家讲宏达电，他要观察什么？观察9月17号 Meta 的 AI 眼镜，到底那个 Meta 雷朋第3代有没有支援 Google 的 AI？ 如果是有，我就跟你讲宏达电股价要休息，所以资金会往哪里跑？我是不是跟大家讲宏达电第2，彩玉是不是上来了？另外一档股票在哪里？你来看，这张股票叫什么？叫伟全电。之前的伟全电我们曾经有做过，然后小赚出场。为什么伟全电要把它买回来？我们是上个礼拜有进场。你说汉老师，为什么这张股票你就愿意开牌？你其他股票为什么这样藏着都不跟大家讲？我说在量啦，因为伟全电这张股票，我说你如果是这个股民，应该很多人都对它很熟悉，因为它是 IC 设计里面非常活泼一张股票。那所以我跟你讲，为什么伟全电我们可以跟大家公开？因为它是投信在锁码的标的啊。我们在连续上礼拜好几天晨报都跟你讲的，只是我们买点好不好？我们上个礼拜买，上礼拜有进场，今天直接亮灯涨停板。那你看伟全电，上个礼拜五是不是买在什么？买在突破啊，突破哪里？突破整理平台，伴随什么？伴随着投信进场第1根，所以进场第1根，上礼拜五买，是不是代表我们就是搭上谁？投信的顺风车啊？那为什么伟全电那么强？也在于说，因为它对相关的布局，它做的散热风扇的 IC 已经打入到 AI 伺服器供应链了。所以这是代表新的 AI 题材将什么低档位接啊？它有没有符合我们所说的布林带收口，然后开口往上，月季线要黄金交叉，这个多方的形态一出来，你后面股票是不是就要用追的？所以现在的台股啦，我说你有没有看到很多机会啊？很多机会不是在于说汉老师你就只会讲基线，只会讲 AI 眼镜，只会讲什么矽光子，只会讲老 AI。我跟你说，很多机会在轮动，这些轮动的机会最适合我们操作，因为我们能够帮你找到起涨低根的股票，我们能够帮你布局在底部未来主力会拉抬的股票，所以一旦喷出去，很多都是一下子30%、40%往上喷高，这样的机会，我认为你要把握啦。那甚至你会说，汉老师我还是会怕啊，台股现在的位阶这么高，有没有一些好的方法？我跟你说，我们今天的 APP 还是非常强劲。你来看一下，我们今天 APP 做了，不敢说只做这2笔啦，做了几笔交易，但是赚都是大赚，然后赔没有什么赔到啦，都是已经当冲时间到了，当冲出场，小赔、微米赔、奈米赔而已。做了什么股票？第一档
做华金科，在9点19分华金科拉回的时候，触发了买进讯号，在58.6买，然后到了9点37分急拉往上的时候，快要涨停的时候卖出去，这样所谓的当冲的标的赚多少？9.2个百分点，买在盘下，卖在几乎快要涨停板。另外一档是谁？我们的老朋友康配。虽然康配我们没有说什么100块买到现在到历史新高，但我们每次的当冲基本上他都帮我们赚到钱。今天又做到什么？9点13分 260.5 买到9点40分270块出场，赚了 5.2 个百分点。所以大家会问潘老师，康配这张股票历史新高了，你要怎么买？你要怎么切入？我只能跟你说啦，你这么高的高点，你切入每天都会，如果是没有把它冲掉的话，你每天会怕，因为明天一开低，你就会怕啦。高档涨了多少？涨了300-400%你这样跌下来，跌个20%就很痛了嘛。所以你要找到方法，找到工具。我说康配还很强，但是我们不敢这样追嘛，所以我用当冲的方式，每天我不要多，你别人赚个7%-8%，我每天5%这样慢慢赚。一样可以赚到一个波段，所以我们来看这两档股票，3059华金科，是不是在盘下这边买到这边卖出，短短几分钟，大概17分钟吧，就赚了多少？9个百分点啊！那你说华金科这档股票好做吗？我说它不好做它其实是难做的股票，这种高档黑 K 多红 K 少。然后每天14K 一大堆的，只有到什么上个礼拜五有一根涨停板所以你做波段的人，你会被它修理得很惨。但是如果你透过我们 APP， 今天一根也是 9%再来看6919康配，其实这张股票你抱着没有问题的但是这种地方在这种高点，你把它还原全值，很可怕的高点因为它是1拆10，然后股票面额又拆一半，所以你要乘以4，代表这张股票乘以40已经多少了？这样算起来很可怕大概已经5000多块的股票，将近，如果还原全值，它即将要挑战台股现在股王信华，那再往上到6000块，就是它到300多块的时候，就挑战我们史上最强股王大立光这股票你这个位置点敢买吗？但是如果你透过我们工具，每天该赚到的钱你还是赚得到，所以我们跟大家说，现在的台股多方的格局还在，但是你要找到中小型的标股越来越难，所以你要把握我们的操作，我们帮你找到低档底部起涨主力能够买的股票，你要赶快进来，因为真的等到所有股票都轮过一遍的时候，对不起，标股就没有了，你可能就只能够去做什么台积电、鸿海这些大型的股票。所以要把握台股还在由中小型股主导的时候，赶快教我们的标股冲刺班，记得留言168加姓名加电话，我们都有专人赶快帮你服务。那当然今天的台股贵买指数创反弹新高，大盘指数创历史新高，代表多方结构没有改变。更重要的是什么？这个礼拜相关的展览题材、相关的资金轮动题材，我认为还有更多标股。你想要知道这些标股轮动的节奏的话，请继续锁定我们节目。那今天影片到这边，谢谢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林汉伟。决胜关键 APP 领先帮你掌握。第一个 GT 大会题材 GB300 成为市场热门焦点，我们当天晨报已经领先帮大家找出来，超级电容会是当中的强中之强。APP 一大早就选出金山电，果然亮灯涨停板，一早进场9%光速获利落袋。第二个军工股受惠地缘风险跟国防运算，我们一大早就预告，当天的军工股会成为市场上关注的焦点。APP 帮大家选出来。亚航跟千富精密，短短2天大涨了数个百分点，获利居然比银行定存快上100倍。现在就来电加 LINE， 拥有决胜关键 APP 即享超值折扣。现在就加入，一起用决胜关键 APP 翻转你的投资人生。摩尔证券投顾。0800668888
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